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的是 opacity 以及 border radius 这两个属性哦。那开始之前，一样先解释一下我们这里写什么。这里是一个 P 标签，里面写你好，然后我们把它定位成相对定位。那它是相对于它原本的上方65像素，然后左方25像素，然后下面是一个 div。它是80×80，背景颜色是蓝色哦。在我们的浏览器上面长这个样子，有一个蓝色的方块，然后中间有你好，比较不清楚。这个你好跟我们的蓝色方块是重叠在一起的哦。好，那如果我们今天想要让你好这两个字看起来清楚一点，我们可以去设定这个蓝色方块的透明度哦。这蓝色的方块越透明，我们的你好就会看起来越清楚哦。那我们设定透明度的话，就是用 opacity 这个属性。好，我们写 opacity。那 opacity 它的值是从零到一哦，从零到一。那零的话就是完全透明哦。诶，这个蓝色方块就不见了嘛。因为它零，我们把它设定成零，它就会是完全透明的。那设定成0.2呢？诶，它看起来就是蛮透明的嘛。那设定成0.5呢？诶，看起来更深了嘛。那0.8更深，那到一，到一就会跟我们还没有设定透明度的时候一样哦。所以这个 opacity 呢，从零到一是从最透明到最不透明哦。OK，好，那再来我们要介绍的是 border radius 这个属性哦。那这个属性它是帮我们把边缘变得圆弧一点哦。假设我们想要把这个蓝色的方块变得圆弧一点，那我们就可以给它 border radius。这个属性，先给它10像素，我们看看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哦。诶，发现这个四个角就变得比较圆弧了嘛。所以这个 border radius 10像素，它的意思呢，就是帮我们把这个蓝色的方块，它的四个角变成半径是10像素的圆弧哦。那当我们设定成20像素的时候，它就会更圆，30更圆，到40的时候就变成一个圆形哦。因为我们原本这个蓝色的方块它是80×80嘛，所以当我们的半径设定到40像素的时候，也就是它的一半，这个80的一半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一个圆形哦。OK，那如果我们想要四个角设定成不同的像素也可以。假设我们第一个角设定成20，那第二个30、40、50，好，我们看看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哦。诶，它就变成这个样子。我们这个20像素呢，就是左上角这个角，那30呢是右上角，40是右下角，50是左下角哦。就是一个顺时钟的概念，左上、右上、右下、左下哦，分别是20、30、40、50。OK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 border radius，它是让我们的边缘变得更圆弧哦。好，那我们这一堂课就差不多到这边啦。我们跟大家介绍了 opacity 透明度跟 border radius。我们的边缘变得更圆弧，这两个属性哦。好，我们下一次见，拜拜。